蘑菇蘑菇躲在市场的角落，蘑菇蘑菇让我把你带回家。不要再蘑菇了，我不要数蘑菇，我要一个舒服的床跟我回家。来了啦，我要这里最好的床。有，就是这张 Snowfit Spaceship 啦，它不会让你数蘑菇，还会让你起飞。哇，可以飞去哪里哦？飞去宇宙，让你零重力睡觉。零重力深度睡眠模式可以舒缓肌肉酸痛问题，还有促进血液循环，让你睡得更爽。哎，这样子越睡越 happy 耶。可是这个床软的，我想要硬的，有吗？硬的有，创新 Flexifirm 床垫可以让你customize 选择软硬。哎，这个床是可以调节的耶，这个 position 我感觉可以很舒服的看电影。勇敢一点，把感觉去掉。它是最佳 VIP 观影模式，完美的 fit 到你的身形，给你舒服看电视，而且还可以保护到你的脊椎。哎，问你哦，你晚上睡觉有听到有猪叫的声音吗？我家是没有养猪啊，但是睡觉时候会听到那个的声音。止汗模式打开，完美睡姿提高15度，保持呼吸通畅哦。睡觉都是安静的，睡眠品质都提高。还有一个很紧俏的功能，早起的鸟儿有冲刺，睡这个床用这个 Smart Alarm System 可以让你 happy 蹦逼逼的起床。哇，时间到点这个床就慢慢的升起来，就好像我请了一个私人管家一样。他轻轻的叫你起床，这个服务我喜欢。不要再数蘑菇了啦，看你这样喜欢，来刷一个啦。Hello， 我刚才做梦是在那数蘑菇，不是数钞票宝贝。不用紧，除了信用卡分期付款以外，我们还有提供 debit 卡分期，最低79块一个月，双人床只需要100块一个月。OK 啦 ，baby， 来，刷卡。